哇，紫禁城大克观战方，紫禁城虎阵，观战方云阵啊，极限大克。等一下啊，开一个互动啊。不过观战方是有速度的，而且物理也有一速。哦，云头的话站的女麻木。对战方，狮驼岭加宙斯普陀。可以，想亲想啊、哦，还有和尚，想亲和尚的宝宝，宝宝抗应很好。这极限大克有点难玩了啊、哦，观战方。你看狮驼岭的速度伤害的话，你们可以想想昨天的呢，昨天的狮驼岭伤害，把这个拉出来，等一下。一把单风直接控女儿村，破甲。对面是吧？不知道对面观战方的硬件怎么样啊？没有了解过这个区，但是应该还行啊，能进八强的队伍没有特别弱的。先紧箍咒，我有家里好友啊，你发一个那个微信收款码，兄弟，直接买宠，买掉了，收了你的宝宝。16进8，16进8，极限大克，其实虎阵。虎阵打云阵的话，比龙阵打云阵还要好打，因为这样的话，最起码啊，原来是有法系，现在其实无所谓啊，无所谓，直接心源。第三回合观战方狮驼岭直接心源，前面都在起状态啊，而且法系灵动那个普陀灵动还没刷。啊，女麻木一直没有召唤，不用换视角，就这样吧。嗯，怎么紧箍咒才900？小死亡直接挂过去，日光华1600。哦，没有开连台，这怎么没开连台直接弄的？直接空切，小死亡没做，伤害是真的高。毕竟虎头大克啊，有金刚的加持。我说怎么才900？哇，没开连台，直接啊，直接来的。继续三飘，飘中那个普陀，啊，连台开不出。先叠一叠人心。可能是从前面着急了吗？还要顶一个回春，要不然站不住啊。其实宙斯普陀的话，控一控，控一控愤怒挺好的，可以提前效力。精怪拉了精怪，你们前方有什么战报的话，可以告诉我一下，我看看啊。对的，紫禁城大克观战方。没有办法呀，他这起来还好，死不了。这个紧箍咒才900啊，人不会倒地，还行。对面也知道才900，没有开连台的，哇，直接飙死，没有中轻霜。
是的，宙斯。这是赛前的话，乐哥弄了一个差不多啊四个十一段的六孤伤。第一把平卡没有出漫天，无所谓。感谢职业生擒琴师。宝宝有金刚啊，伤害特别高，哇，直接吃。我看的对战视角，看的对战视角。这还是可以标的。终于可以开连了，这普陀不开连没有威力啊，这紧箍咒才900，我感觉跟昨天啊少了一半，差不多少了一半。有连的情况下的话是1600多。建议连心。直接顶了一个紫溪，哇，对战方有速度，观战方有速度，鸟村有速度，这是可以的。人顶大，人顶一个，死不了，还行。来了。第一把漫天观战方，看对战表是吧？可以。啊，给你们看一下吧。你看看这一场，看看这一场，应该打得挺坚决的。淘汰赛，输了就没。可能状态还没那么好，太早了今天。蛇直接飞，伤害真的高，暴毙7000加，比原来要高了很多。有了轻刷，还是很痛的。继续紧箍咒。小死亡直接挂，哇，这再摸五行没有摸到，人开一下那个小死亡，连环击应该是空切了啊！第一把连环击也看得出来那个伤害有点顶不住，这个不算空切吧？毕竟普陀先出的手。观战方的召唤物对对战方来说没什么威胁啊，宝宝伤害够高啊，蛇招出来差不多两下就没，三下就没。对，我看的对战，没有看那个紫禁城的主视角。第八回合直接有了第一层灵气的刷新啊，地府可以延，但是鸟村没有医术，哇，直接延。观战方也没有选择打针，紧箍咒，观战方也是68的一个队伍，68的一个队伍，蓬莱岛。这把正进来的话基本上八强稳了。
我这不是奶，这怎么是奶呢？对不对？珍宝赢了吗？珍宝，看一下，珍宝哥，波澜宝宠，水星变身，啊，效力控一下金七，有紧箍咒的情况下，不太，不能让关战放这么容易的放出来金七。啊，昨天打雨花台就金青放的太容易了，好不容易紧箍咒紧几个，是不是一把金青全解？刚说完，感谢蹦大哥的100张办卡。这个女拔木应该是那个召唤小怨灵有18点愤怒的那个神器，要不然的话没有怎么受过伤害啊，紧箍咒还会掉她的愤怒，他还是够金青，直接清蛇卵，哇，蛇卵也飞。这是奶的锅吗，兄弟们？啊！再一把效力，飞是不可能飞的吧？现在太早了。宝宝直接绿，其实对战方的话点法系也好，点女儿村也好，其实都是有机会的。这个伤害真的够高，金刚加个200多吧，200多跟那个看武器伤害来的。注意立场是吧？好好好，注意立场，注意立场。这个都是68的队伍，兄弟队啊，兄弟队，不能，咱们不能这样啊。但是我作为一个紫禁城的主播，是吧？其实立场已经很明确了。欢迎心情。三个大位同时被效力，而且法系金清过啊，清空了一把愤怒。直接化怨青莲给对面狮驼岭防把点杀，啊，有盾，我直接点，有化怨，看伤害如何。摄魂感觉砍不进去，1900，宝宝还有贴，可以这把防点杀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声东击西，好一个声东击西！啊，好一个声东击西！阿凡，阿凡，别这样，阿凡。其实有盾啊，基本上也是点不死的。有盾基本上也是点不死，加上有摄魂、有化怨的那个伤害，看到了啊。这边是没有盾的，但是连过来还是伤害不够的。虽然是一个普图，黄泉手抓直接抓死，没有摄魂两个，那有点夸张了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继续紧箍咒，没有出双紧箍，宝宝都没蓝了啊。哇，直接飞一只可以，血迹啊，这是血迹的一号宠啊，被蛇给清飞了，还行吧。
给观众放的法器加了一点仪式，三只就够吗？继续单封咱们的普陀啊，还是标有清霜，这一把这一回合得掉2000多血吧，一回合得掉2000多，直接换宠，这应该是一把高攻宠啊，要不然不会换的这么坚决，而且不是女儿村换啊，不是女儿村换的，地府和尚同时换宠。要开始搞事情了，基本上应该是体系了，没得追了，这宝宝。继续效力，刚刚有一把连环击，清空一下愤怒，地府直接铁了。场上没有高速开普陀，普陀起了一把混元伞，还是有点稳的，还是挺稳健的。继续平砍叠漫天，没有出，观战方出过一把。嗯，可能是宝宝没拿了，直接换的吧。形成野兽没加吗？这伤害其实不太需要野兽了吧？怎么说？哦，加过了是吧？加过了。啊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我们想起来了啊，我们不是观战方的啊，对战方的师徒啊，不是自己带的野兽啊，是别人帮他加的，可能自己也有。嗯，变身还有几回合看一下，哇，状态太多了，三回合变身，继续飘普陀，再中普陀，这飘飘的挺准的，普陀基本上很已经有好久没出过手了，再叠人心啊，观众方有点顶不住了，丢点毒，回点血量，911没问题，欢迎份哥。哎，场上有一只配速，幻魔在飞，观战方的灵动啊，也有很久没有刷了啊，这灵动。阿金睡觉去了，阿金睡觉去了，他下午过来吧，一把单风直接控中，没有中，没有中。还是继续紧箍咒，慢慢打节奏啊，稳扎稳打，慢慢来。虽然是大颗观战方啊，舔了无魂漫天没有，三把平砍没出漫天，观战方出了2把了，还行。
想亲地府的宝宝，让地府找点别的事情做，没那么容易挂小锁。直接飞。每回1600多，真的痛。再平卡，哇！这个也不是贱货啊，肯定是抗性，就是宝宝的属性越高越好嘛，不可能说加点速度，不可能的，是不是？像我那种打单挑的话，那种加法是不可能的。而且多技能的宝宝基本上就是合宠出来的那种多技能宝宝，那个速度自制都不会很高。两边的狮驼岭都没有变身，得保狮驼变身，然后普陀还被飘在里面，出不了手。除了珍宝阁结束，还有别的区结束了吗？啊，有知道的说一下。鱼岛要救车了吗？要叫车了吗？鱼岛，好像只有珍宝结束了，看了一下，其他都是遗嘱。欢迎超人哥，紫禁城想把伤害最大化吧，啊，一直在叠漫天，但是没有出过，可能下一次点杀马上就来了。这个踩塔看一下，这塔几回合啊？分钟也是够的，分钟也是够的。飘中的和尚还血，没有中普陀。直接水清的普陀啊，要紧箍咒还在挂上去的啊，很久没动了，已经再给摄魂防一把点杀，来一口，哇，这把平砍嗜血清宝宝要破这个逆劈阵有点难破，毕竟云头没有伤害，而且被大克宝宝在飞啊，地府的宝宝在飞，没有保住。这是一个配速宠啊，配速宠防御有点高，嗯，差一下。啊，有和尚的伤，有和尚的加成嘛？和尚金刚的话，一把加个差不多200-300的伤害。这力劈就算抗性够高的话，是吧？伤害也是够的。连五轻步，还是想动手，还是想动手。摸出来五鞋，可以。
直接吃了把回村，解掉了紧箍咒，继续紧箍咒就完事了啊。配速刚好飞了，石卵里没人开，只能特技来开，或者人开，啊，死亡法防飞掉了，只有那一只宝宝可以配速。狗头精马上猝死了他。狗头精昨天晚上比较忙，然后是吧，他可能下午会来，下午会来继续飞镖啊，没有一个中清霜。观战方的愤怒还控的挺好的，有塔基本上都会笑。直接点女儿村站的防御位，看看观战方的伤害怎么样，有提气，提气加魔技连环击4000，一开刀伤害够高，哇，这感觉只能靠一把神佑了。没有风系的医术啊，确实不会那个贸贸然去点过来，对吧？对战观战方虽然说被大克，但是他的女儿村是有速度的啊，虎阵是没有速度位的，没有办法，而且一直没有抓过速度。5连5轻步直接控住地府，流云一把。还是平砍叠漫天，终于出了第一把漫天。哦，力尽不太需要力尽吧？可能是这么想的。观战方可以直接演，观战方。他也没有选择直接演啊，看看。毕竟紫禁城是倒的女儿村，没有人可以去打针，而且观战方是有医术的，想打针随时啊。他下回合打的话就是4回合的小死亡，增加4回合，现在是2.0元，23回合啊，24回合的话就3.0元，那是吧，倒个4回合，增加一个4回合还是挺难受的。这把不打没机会了啊，下把会吸过来，有磁心，继续三飘。波兰保了下物理，哎，要力尽来了，固魂命谱直接演，1、2、3、4刚好，人再吃一个，直接力可以。其实上回合也可以力尽啊，但是没有想那么多吧，可能啊，毕竟不太确定对面的女儿村会不会封得重。合上几层人心，3层，差不多一个活血的话，一大半吧，6000+。看一下对战表是吧？好，行，好，给你们放着了对战表。我看一下，刷新一下，有没有什么队伍打完的？还是没有，只有珍宝打完了，其他的还在苦战当中，还在熬战啊。飞机的话不太可能飞机啊，国标阵容的话就是不太可能飞机啊，而且对战方是一个宙斯普陀，并不是一个那个传统法系或者女拔莫，都不是，
打面伤的话没什么必要。继续飘，又飘中了普陀，可以自拔金青。有说法哦？没有说法，没有说法。啊、哦，是地府放的金青，一把活血5700，抓一抓物理的速度。继续紧箍咒，还是给观战方的士多领啊，一直都是给物理，物理为先。小死亡控料虚血还在平砍，还在叠。哇！再出幻魔，能进16强的，基本上没有垃圾队伍啊。也是靠本事进的，对不对？靠本事来的。不用封，不用封啊！畅所欲言，随便，无所谓。这个东西吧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看法，是不是？嗯。过程怎么样？其实大家看看都行，看咱们看结果，是吧？咱们看结果。笑了吧女儿村被笑立了，这把应该是有点杀啊，的确是有。女儿村应该是金青点的节奏啊，但是对吧，还行。观战方也没有去控人啊，保证了所有单位能输出。对战方的收获力有一速啊，有物理一速，还哎没了，被抓了一把没了。能贴好吧，能贴住。贴可以，还行吧，毕竟换了一个，那能出手的话还行，能出手还行。要这把是点的女点的法器的话，那就更赚了。一把无相诛戮，也是对自己的伤害啊。还是有点怕的，不敢砸，而且也怕炽火的话伤害不够，无相还是够的。观战方一把法那个法上脉的女拔木，相识寒针直接打，不是啊，他们没有修，感觉观战方好像。是吧，这个女儿村好像没有修灵宝一样，从来没见她用过。一把双紧箍，再砸错，这个时候不会打金刚啊，对战方的那个状态都不太好，和尚自己的状态也不好，是不是？女儿村还有这么多伤，其实可以舍一把自己，无所谓的。观战方没有太大的机会来直接点啊紫金藤的和尚。而且观战方是没有保蛇的能力的，除了一个波澜。直接固魂命谱再野，啊，还是一把单推，给女儿状态提满。和尚的灵宝倒是不急，啊，到后面再说吧，是不是？现在没有太大的劣势啊，嗯，应该说是很还有优势的，是优势啊，绝对的优势局。
耐法须弥都来了，慈心吸回来，哇！官方女儿村是有医术的，一直，然后他也没有从来没看他打过针，而且这边的话就无限不严。紧箍咒1600多，直接当前回合喝了一个酒，哇、哦！矿了把女拔木的出宝宝月下，王两追魂加起，然后有宝宝拉，可以金刚刷起来了。刷金刚要青蛇，双招成袭。但这回合这蛇可能会飞，啊，四只力劈给他吃，宝宝有贴可以，再顶一个，出了一个长神的效果，哇，伤害真的高啊！这些力劈平砍3000，我操！官方运气也不太好，蛇的话没怎么神过。三个单位有紧箍咒，这个紧箍咒不仅掉血掉的多，还会掉愤怒，而且，当前掉血的那个时候会掉6点愤怒，到回合结束的时候还会掉1点。四个不算吧，这倒地的还算是吧？对战方普陀直接挂紧箍咒，直接挂金青解了一把，然后直接挂过来飞镖，嗯，这把点杀怎么说，要想单杀哇，活血一把活满了，说你的血量差不多是满的，这样想单杀是没有道理的，也是拼了，也是拼了，这好伤啊，宝宝全跟基本，单法虚弥也打不了这么多血啊，是吧？这怎么搞啊？这怎么可能？哦，我们又不是一个全力的施多利。哇，艳照交了呀，艳照输给了苏提春晓。苏提春晓真的有东西，这个区。也摸中了啊，摸中了一速的五行，可以连环接4200开刀，哇！自己差点被鬼符之行给弹死啊，2层的鬼符之行，3层。关大王的施多利得变身，回春顶一个。一速倒地，
直接人顶大金再点，这个点的话只能看法看看普陀了，而且没有那个法连，宝宝全跟看够不够，应该是不够的，人家这么多血呢。好，这小这个不会是这样，哎呦，拉起来再一把酒，有金刚吗？身上有金刚的。都想看飞机是吧？嗯，普陀怎么没出过法莲？因为和尚没有加过法莲啊，这不是自己想出就能出的，哪有这么简单是吧？混元伞防一把点杀啊，因为对面观战方有金漆罗汉一金，还是比较保守的，讲道理，有盾然后有罗汉，炽火琉璃点杀还行吧，观战方也还好吧，法系毕竟没有砸，砸的话就血亏。直接驱散，本来是想驱灯的，但是观战方的普陀会快一点，毕竟慢足刷滑。再来紧箍咒，哇，出了一个魔镜激发的孩子，要开始了，可能紫禁城也忍不住了。紫禁城再次回春，观战方的回春带的有点多。身上全部是长城的效果啊，护盾很高啊，这护盾是的，观战方是有速度的，虽然说被大克，但是他女儿村有速度，这是他唯一的优势吧，也是啊，唯一的优势。继续飘，飘中了很多单位啊！这把水漆保了一把狮罗岭的出手，然后保证不被中小死亡。想直接咬走这个宝宝，我差点直接秒掉了。有法莲，但是没有触发啊！有加一个法莲，佛法无边，师伯清楚。其实再给一个紧箍咒点杀的话，很赚啊！
水清普陀点灯，狮驼岭的状态不太好，一把双灯提起，好笑一把普陀。其实对战方的观战方的女儿村也得笑了，女儿村的塔有两回合，而且前面受了很多的伤害啊，虽然说刚刚金清过，但是等一下控不到他的愤怒，可以提前笑一把啊。这蛇卵直接防御伤害真的高，没有死，出了护盾，不出护盾的话，蛇卵直接飞了一个破血。有金刚加魔镜，伤害真的高，而且头上的鬼符之行看看没有，一直没有解过，三层的鬼符之行掉血掉的挺多的，也是给自己加一点愤怒吧。啊，挨打也就是自己打掉血啊，伤敌1000，自损800，还行。虎阵是不可能有速度的。还好这狮驼岭有灯，要不然没了。这个血量轻霜加紧箍咒一回得掉2000多，等这血量还是不稳啊，还是不稳，他可能在算那个血量。狮驼岭还没有动，目前为止只有两个队伍打完啊，燕赵风云跟苏黎春晓，然后珍宝阁跟郑怀楼吧，好像郑怀楼啊，苏黎春晓跟珍宝阁晋级八强。大飞解文字，那你们能看到帮忙解一下吧，好吧，欢迎大滴，奇妙的梦幻西游。我这回好长，水清狮驼岭一把金青要点过来，直接点一速没问题，只能干他一速，佛法无边有法连，对战方啊反点破了一个盾而已，法连没有出，就看狮驼岭的伤害了，有魔镜激发4900，开刀弹甲，这基本上是顶不住了啊，这基本上顶不住。哇操，这贴把自己给贴死了。哦，你别贴了兄弟。是的，这到这个时候还有一刀3000，这伤害完全顶不住啊！第六刀还有3000，没有心源，还是无效，可以。感觉咒师普陀没有打出相应的效果来，咒师普陀可能还是这个体系不太成熟吧，自己用的。啊，蛇终于刚刚说蛇没有绿过，终于绿了一次，月下控一把普陀的出宠没有中，直接野。女儿村倒地的话，那对战方的话可以随便来点人了啊，随便点人，就是不太担心了。现在属于紫禁城的节奏了，6900，给了一个有金刚的宝宝加了一个魔镜，双咒师的话就怕一把啊，就怕一把武装罐，但是点人的话没有这么好点啊，对吧，只能慢慢磨。对战方的狮驼岭没有变身，观战方的狮驼岭也没有变身，两边都会自己先变啊，对战方直接拉起来，孩子应该自己拉，保一把孩子吧，这孩子还是很重要的，对不对？
这孩子保住啊，以保住以后飞机的伤害，我感觉他看到这个伤害之后也会飞了，是吧？一把超飞，这个地府直接拉起来，和尚顶满，没有这个女儿村也得顶血了，女儿村再盖罗汉，观战方双招。还阳拉是咱们无所谓的，哦，没有选择变身，而是拉起来叠了一把漫天，这太过分了吧！这伤害还要提升，还想提升伤害，啊、哦，这把砸很伤啊，有罗汉，杏儿，是你吗，杏儿？不要急，丢分。高连冲，我的天！普陀山直接出来一只高连啊！他还想自己不冲是没有机会的，只能搏一搏，单车变摩托。马上第四十回合又可以赢，他的女儿村还是起不来。紧箍咒1900，哎，要力尽了。三个四个直接换，哇，出来把法莲难受了，逆境没有换出来，这关键时刻出了把法莲，十二零宝宝没有换出来，也导致他的逆境失败了，逆境失败了，还吃了浪费了整整一个回合啊，所有的单位都为了这个逆境做了准备，但是失败了，而且这回合还要被演女儿村，还有一个宝宝出不了手，可能是要无间了啊，这不无间吗？是吧，和尚这金刚刷起灵动，是不是金刚刷起魔镜激发，感谢路人9238的火连度火箭，感谢老板，感谢老板的火箭，哇，我老板大气，老板感谢老板5个火箭啊，直接超飞，这伤害有点顶不住，十二点再倒，基本上是结束了。直接换虚弥，观战方收了心源飞机的一把，但是伤害是吧也不太好啊、哦、宝宝在神，可惜了啊、哦、出来的有点晚，狮驼岭再换广木，嗯，广木来了，右边画彩虹，左边画条龙，很帅。
胡坚开启。已经结束了，已经结束了，这一场这把飞机啊没了，死刑宣告。哇，怎么没了还在飞？